我替别人的妈妈出头，把护工给怼了。陪护老妈住院，我没有想到护工在病房里权力很大。虽然我妈没有用护工，但我实在忍受不了护工强势的行为。我妈对面床是位双腿截肢、伴有脑血栓、语言有障碍的阿姨。我刚来时发现她总是哭，并且跟护工发火。一开始我以为她老年痴呆，再后来她一直盯着我，并且吃力地主动对我说：“你真高。”我才发现她思维正常。后来发现伺候她的护工每天不停地吃阿姨儿子带来的零食，香瓜尾巴给老人放嘴里一块之后，就分给另一个护工一起吃。老人截肢了，他让老人另一条腿抬着睡觉，这样他白天就可以随意躺在床上了。老人拉屎尿裤子就会遭到他的训斥，喂饭老人不爱吃也就象征性的喂点，自己就开始吃了。吃点水果或者老人进食状态好一点，马上摆拍视频给老人儿子发过去或者连线。被我偷拍后马上警觉地盯着我看。让我惊讶的是，一大早开着窗户把老人上身全脱光擦身体，也不管隔一个床位的老人有儿子陪护，完全不顾及雇主的隐私，拿捏住了老人说话费劲没有抵抗能力。护工们为了多接单，病人太多根本顾及不过来，导致他们一早五点就开始要干活。他们每天刚五点起来，不注重细节，吵醒整个病房患者，但老年人患者又不敢出声。我今天直接开怼，忍你们三天了，有完没完？他们继续鼓捣声音，完全不理会。这一幕是凌晨5点10分，他们就开始开灯，把他们要伺候的老人全部弄醒。他们以完成任务为主，丝毫不考虑老人是否睡醒。我看了几天后直接开怼，你们凭什么开窗开灯按你们的规律来？别忘了你们的身份就是个护工。看我这样怼他们，其他患者才开始陆续跟着我发声，表示休息不好。花钱雇护工是儿女对老人无奈的关爱，他们反而利用无法反抗的老年患者为所欲为，拿着雇主的钱吃着人家的东西还给老人气受。我就不明白了，他们的良心和基本的人性都哪儿去了？因果有报，时候未到，我今天做个刺儿头就把事儿都说了，其他的看网友们评论吧。